者陈慧玲台北报道。36岁的 Trump 做歌手张悬回归本名了安普，今晚在台北小巨蛋举行恋人演唱会，一连两天的演唱会门票早就秒杀，票房推估有4200万元。这次演唱会他选唱其他歌手作品，而被翻唱的歌曲原唱者像是去年金曲奖大赢家草东没有派对，以及陈珊妮、热狗、黄韵玲等都在台下验收。好友清风除了送花，也亲自到小巨蛋捧场，唱完乱弹爱翔的歌曲寒风刺骨的思念。安普说，今天选的22首曲目我和我团队一起送给你们，今天别无所求，只希望我们活在同一个当下。安普定说，希望把这些歌曲送给他们的作者、他们的歌手，还有生命中影响我们的人。接住现唱陈珊妮的红眼睛，另外也唱热狗的差不多先生。文青派安普唱嘻哈老舌歌曲，歌迷大感新鲜。今天香港艺人黄耀明、陆凯彤也来看演唱会，天后张惠妹和宋花写道，为你骄傲。安普希望挑出的22首歌都是独立的演出桥段，因此除了花了好几个月的时间反复重新编曲赋予歌曲新的样貌，也把每一首歌的编曲及视觉都做到最满，让歌迷在台下能一次欣赏22个段落及表演形态。安普恋人演唱会，记者赵世勋社，张悬将首次站上小巨蛋开唱，门票抢空。记者赵世勋社，安普恋人演唱会，陈珊妮左清风右。记者赵世勋社，黄耀明左陆太同一起看演唱会。记者陈慧玲社，安普开唱，天后阿妹送花祝福。记者陈慧玲社，清风送花给好友安普。记者陈慧玲社。